果然你没有让我失望。你是让我想要变强的力量。如果我输了比赛，你也会很丢脸吧？所以我发誓，站上世界第一的领奖台前，我绝对不会输给任何一个人。因为你，才会有现在的邓二号。走啊！我们是不是打扰到了？废什么话？你们慢慢聊，我们先走了。集合的时间差不多了，你先歇一会儿。